恁死伫过犯罪恶之中，伊叫恁活过来。迄时恁伫其中行事为人，虽从今世的风俗，顺从空中掌权者的首领，就是现今伫悖逆之子心中运行的邪灵。咱从前也拢伫因中间放纵肉体的私欲，随从肉体甲心中所喜好的去行，本为可怒之子，甲别人同款。然而上帝既有丰富的怜悯，因伊爱咱的大爱。当咱死伫过犯中的时阵，便叫咱甲基督一同活过来。恁得救是本乎恩，伊阁叫咱甲基督耶稣一同阁活，一同坐伫天顶。要将伊极丰富的恩典，就是伊伫基督耶稣内向咱所施的恩慈，显明互后来的世代看。恁得救是本乎恩，也因着信，这并毋是出自家己，乃是上帝所赐的，也毋是出自行为，免得有人自夸。咱原是伊的工作，伫基督耶稣内造成的，为要叫咱行善，就是上帝所预备叫咱行的。所以恁应当纪念，恁从前按肉体是外邦人，是称为无受割礼的。这名原是遐个兵人手伫肉身顶，称为受割礼之人所起的。迄时恁甲基督无关，伫以色列国民以外，伫所应允的诸约顶是局外人，并且活伫世上无有指望，无有上帝。恁从前远离上帝的人，如今却伫基督耶稣内靠着伊的血，已经得亲近了。因伊互咱和睦，将两下合二为一，拆毁了中间极端的墙，并且以家己的身体废掉冤仇，就是迄记伫律法顶的规条，为要将两下照着家己做成一个新人，如此便成就了和睦。记伫十字架顶灭了冤仇，便照着这个十字架，互两下归为一体，甲上帝和好了，并且来传和平的福音，互恁远处的人，也互迄近处的人。因为咱两下照着伊被一个圣灵所感，得以入甲爸面前。安尼，恁无搁再做外人，甲客旅，是甲圣徒同国，是上帝厝内的人了，并且被建造伫使徒甲先知的根基顶，有基督耶稣家己为帮角石，各帮可以联络得好势，渐渐成为主的圣殿。恁也可以当被建造，成为上帝照着圣灵期待的所在。